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回到来阿 N 与阿 Leon 频道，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白雪仙的戏剧人生。好，继续分享这个演出列表。1956年12月25日霸王妖姬，白雪仙饰演白艳红，同剧的就有吴楚凡、罗剑郎、梅尔。1957年2月4号财星高照，白雪仙饰演黄娇，同剧有张英、梁醒波、丁宇、彭毅、陈立品、郑碧影。1957年2月9号刁蛮郡主戏玉郎，同剧仲有新马师曾、李海泉、陈好球、林嘉怡、林苏、张志孙。1957年的4月4号荔枝记，白雪仙就饰演益春，同剧的就仲有张活友、梅尔、刘克孙。1957年4月11日宫蛮公主刁蛮就驸马娇，白雪仙就饰演佩霞公主，同剧的还有任剑辉、李海泉、半日安。1957年的6月7号人心博人心，白雪仙饰演刘丽娥，同剧的就有何非凡、梁醒波、李宝莹。1957年的7月4号画女天仙，白雪仙饰演白芙蓉，同剧的就有任剑辉、谭兰卿、刘克孙、任冰儿。1957年的12月5日唐伯虎点秋香，白雪仙就饰演秋香，同剧的就还有任剑辉、欧阳剑、梁醒波、刘克孙、李宝莹。1958年4月10日三婶状元妻，白雪仙饰演杜鹃红，同剧演出有任剑辉、半日安、刘月峰、刘克孙、任冰儿。1958年7月18号桃花仙子，白雪仙饰演杜宜春，同剧的有任剑辉、半日安、许英寿。1959年1月21可怜女，白雪仙饰演林秀琼，同剧的有任剑辉、半日安、苏少棠、梁素琴。1959年的2月18紫钗记，白雪仙饰演霍小玉，同剧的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苏少棠、靓次白、任冰儿。1959年的4月1号穿金宝扇，白雪仙饰演吕超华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半日安、李香琴。1959年的4月15日三年一哭二郎桥，白雪仙饰演杨春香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梁醒波、余明、梁淑卿、陈飞、任冰儿。1959年的5月6号琵琶巷口故人来，白雪仙饰演江若梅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半日安、林家声、任冰儿。1959年的6月10号九天元女，白雪仙饰演冷霜闪，同剧的有任剑辉、
朱少波、陈皮妹、任冰儿、陈锦棠、梁醒波、苏少棠、先凤鸣剧团歌舞组、湾人、陈立品、李奇峰。1959年6月30日，帝女花，白雪仙饰演长平公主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靓次伯、欧阳剑。1959年6月30日，施孝记，白雪仙饰演柳玉娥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半日安。1959年7月29日，芙蓉传，白雪仙饰演陆芙蓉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麦炳荣、李海泉。1959年9月16日，蝶影红离记，白雪仙饰演谢素秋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靓次伯、梁醒波、张醒飞。1959年10月28日，妻娘媳妇，白雪仙饰周云凤。同劇有任剑辉、靓次伯、李香琴、李海泉。1959年12月30日，夸凤成龙，白雪仙饰演秦龙玉。同劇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许英秀、任冰儿。1960年1月27日，红梅白雪贺新春，白雪仙饰演卢雪莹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苏少棠、谭善红。1960年2月10日，西施，白雪仙饰演西施。同劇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靓次伯。1960年4月7日，妻娇郎更娇，白雪仙饰演李怀清。同劇的还有任剑辉、欧阳剑、靓次伯、任冰儿。1960年4月10日，云娘，白雪仙饰演云娘。同劇的有任剑辉、半日安、靓次伯、苏少棠。1961年12月20日，香江花月夜，白雪仙分饰云娘、秋香。呢套片咧就系由呢个几套片里边剪辑翻出嚟而到组成嘅。咁分别剪出嚟嗰啲片咧，就系包括《乡下老友否》、1955年马思曾同埋红线女嘅《唐伯虎点秋香》、1957年系任剑辉同埋白雪仙嘅。香消十二美人柳，1958年任剑辉同埋方艳芬嘅。云娘，1960年白雪仙同埋任剑辉嘅。咁此外就加翻少量嘅补拍，咁就剪辑成为呢一套戏。咁跟住咧，下一套咧就系1966年12月1日，观音得道。香花山大贺手，咁呢套戏咧，亦都系群贺戏嚟噶，即系好多老官轮流上台，咁大家出一阵镜咁嘅啫。咁现场拍摄嗰个场地咧，就系百和会馆。咁嗰啲百和会馆嘅红伶同埋子弟嘅祝贺华光仙师宝诞嘅演出嚟噶，咁所以咧就。所有红伶都合演呢个观音得道，同埋呢个香花山大贺寿嚟到恭祝呢个华光宝诞仙师嘅。好，跟住就系最后一套啦，就系、是、任剑辉同埋白雪仙嘅修山之作。1968年2月1日，
李后主、白雪仙饰演小周侯，同剧的有任剑辉、梁醒波、梁次伯、陈锦棠、李青、苏少棠、石燕子、石坚、任冰儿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白雪仙的戏剧人生，分享到这里亦都全部完结了。喜欢这条片的请大家留言点赞，同埋分享这条片给其他喜欢任白的朋友。未订阅我们的频道的，就希望大家都多多订阅我们这个阿 N 与阿 M 频道。好，下条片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大老官的生平，再见。